约翰福音十五章一至五节，耶稣是这样讲的，我就是真葡萄树，我父是栽培的人，凡属我不结果子的枝子，圣父就剪了它了，凡是结果子的，它就会修剪干净，使枝子结果子更多。现在你们因我讲给你们的道已经洁净了，你们要常在我里面，我也常在你们里面。枝子如果离开了葡萄树，就永远都不会结果子。如果成日在葡萄树里面的话呢，就会结果子了。耶稣就是葡萄树，门徒就是枝子，常在他里面的，他亦都在他里面，这些人就多结果子。因为离开了耶稣，就不能够做这些什么事情了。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子，常在我里面的，这也就多结果子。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子，常在我里面的，这人就多结果子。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子，常在我里面的，这也就多结果子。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子，常在我里面的，这人就多结果子。亲爱天父，知道我们能够在主耶稣里面成为枝子，其实都是三一真神的大爱，是圣父你自己对我们的预选预定，也都是圣灵的大能去重生我们，更加是圣子牺牲在十字架上，来到为我们赎罪、赦罪、洗罪。主，我们多谢你，我们在葡萄树里面实上真是有生命的，是活生命的，不是死生命，不是坏生命的。多谢你让我们的果子彰显神你自己给我们的生命。主啊，多谢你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们。